今晚由孙红雷、张艺兴等主演的《好先生》就要登陆浙江卫视了。小鲜肉张艺兴这电视剧首秀表现如何？红雷大哥私下里又对他进行了怎样的指导呢？赶紧来看小鲜肉的独家爆料。万众期待的《好先生》今晚就要在浙江卫视正式亮相了。除了主角孙红雷外，小鲜肉张艺兴也即将迎来他的电视剧首秀，这心情……你说不紧张是假的，怕尴尬。你看着这角色，别人看到，哎呦喂，这尴尬的，我天哪，你还不如不出现。这有什么尴尬？当然尴尬了。你知道我最厉害就是什么？我一看到尴尬，我还没说，我爷爷外婆就给我发短信，你知道吧？艺兴，今日见到你的表演，你跟某某某前辈差距还是有太大，请你继续努力加油，爷爷外婆支持你。首次小荧幕的出电表现如何还有待观察，不过既然师傅是孙红雷，张艺兴就绝对可以百分百信任了。作为红雷大哥戏里的跟班，被训话也无怨无悔。我是来当厨师的，不是来当手下的。就你现在这个德行，当都没有资格。再跟我玩阴的，这不是给你讲故事吧？你千万时时刻刻要记住，你就是一，你只是一，啊！小蔡得多训训，你知道吗？不训不能成才呀。这个真的是要谢谢神仙红雷哥对我演戏表演方面真的给了非常莫大的帮助，有很多东西就是自己得看着学。比方说有时候红雷哥他想要表现一个情绪一个起伏的时候，他是一开始突然那个情绪很压抑，速度很慢，突然一下弹起来的时候，那一下就把别人哇原来是这样。小鲜肉倒是学习了不少前辈的经验，然而老练的孙红雷据说却被小绵羊给逗得笑场连连。到底什么事情那么好笑，能和我们分享一下吗？可以啊，就是很简单，就是师傅出大事了，就这一个表情，我跟红雷哥笑了10条，这也就我们两个懂，你知道吗？我们两个笑了10条，那工作人员都是一开始是最后跑到我边起来，一心不笑啊！我说啊，对不起，对不起。然后我就笑了一声，我笑一身汗。到最后导演都没辙了，导演过来，不笑。看来论定力，好像让剧组的各位还得向一个人学习，就是国民闺女关晓彤。我记得我晓彤是最厉害的一个，定力最强的一个，我遇到演员中定力最强一个，这怎么搞都可以不笑场的。就到这是有时候我想害他，我去做一个鬼动作，在后面我不出镜了嘛，在这个耶这个鬼动作上他还是不笑，但是他录完以后，嘣笑了，哇很厉害哦，哎这个我还觉得挺神奇的。我还可以憋那么一两分钟，我觉得还挺厉害的。你憋不住、啊、我憋不住，就是你憋住也喷了。娱乐工厂北京采访。